每日借着导读神的话来更新灵魂思想，请大声念出来，让自己听见，效果更佳。11月22日，你下一次遭遇风暴的时候，别跑开，要跑向主，让他把你高举在暴风雨之上。读经，诗篇55篇1到8节。一神啊，求你留心听我的祷告，不要隐藏不听我的恳求。二，求你侧耳听我，应允我。我哀叹不安，发声哀哼。三，读因仇敌的声音，恶人的欺压，因为他们将罪孽加在我身上，发怒气逼迫我。四，我心在我里面甚是疼痛，死的惊惶临到我身。五，恐惧战惊归到我身，惊恐漫过了我。六，我说，但愿我有翅膀像鸽子，我就飞去，得享安息。七，我必远游，宿在旷野。细拉，八，我必速速逃到避所，脱离狂风暴雨。默想好消息，你有没有想过飞走好逃离这一切？生命是否变成一个沉重的担子？你所能想到的就只有逃离。大卫有一天就有这样的感觉，所以他写着，我说，但愿我有翅膀像鸽子，我就飞去得享安息。我必远游，宿在旷野。我必速速逃到避所，脱离狂风暴雨。第6到8节。现在让我们坦诚一点，这是一种很自然的感受。我们全都想过要逃走，想要收拾行李，说，我受够了，我再也受不了了，我必须离开。这是正常的、自然的反应。但无论是任何问题，这都不是一个很好的解决之道。我们通常自己面对我们的难处，我们可以去度假，暂时休息一下，但是回来以后，冲突与重担仍然在那里。事实上，试图逃避，有的时候只能使问题变得更糟。主为什么容许我们经过狂风暴雨呢？这些风雨可以帮助我们长大、成熟。如果我们一直逃避，就会像永远不长大的孩子一样。不，我们不需要鸽子的翅膀来逃离，我们需要鹰的翅膀。以赛亚书40章31节说，但那等候耶和华的必从心得力，他们必如鹰展翅上腾。鹰迎向暴风雨，展开它的翅膀，让风把它抬高到暴风雨之上。别跑开，要跑向主，让他把你高举在暴风雨之上。导读，主，我敬拜你远超过其他一切，谢谢你，因为虽有军兵安营攻击我，我的心已不害怕。参考诗篇念7篇3节。主，我把我一切的焦虑与惧怕交给你，我降服并将它们交托在你手中，并将我的焦点转向你，因为你是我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感谢你赐我一颗谨守的心，使我能看见真理，并能洞察在我周遭所发生的事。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